大家回到Gina TV， 有非常多同学想要学习雾眉，也有想学习飘眉，那他们就会觉得说，到底是要先学雾眉，还是先学飘眉，还是两个都学啊？那要是我来讲的话呢，我觉得是都可以的啦。哎，不过我讲不准确，所以呢，我今天就抓了一个资深学姐啊，因为她有学过雾眉、飘眉，好，通通都学过，所以我抓她来跟大家分享，以她的经验的话来建议大家到底要先学哪一个。Hello， 大家好，我是Sandra。第一次拍片有点紧张，然后处女秀就献给老师了，感谢你啊，真开心啊！那我想要问你说，哎，当初你为什么会想要学习雾眉？就2、3年前的时候，因为那时候啊，就是身边有朋友在学，就是他是蛮资深的纹绣师，然后就很好奇，就是薪水部分，薪水说很香，然后想说可恶，我也要，我跟你要赚那个小步，对。哎，其实我觉得纹绣师的薪水真的还不错，所以你有观察到，很好。然后只学雾眉的话，我觉得就是单一科目又有一点太少。我想说，哎，脸上的话，女生就是早上啊，如果就是想要多睡5分钟，然后眼线的话跟嘴唇，那就干脆就一起学这样。哦，对，所以你是学？对，我是纹绣全修班。哦，是眉眼全修班啊，我以为你是雾眉班的啊。有点久，2、3年。没关系啊，我觉得那个就是相关的嘛，相关的课程。那当初你是怎么选择老师的？你一定上网也做了很多功课吧？对，就是我个性就是喜欢。哎，不用讲我好话哦，不用讲我好话，多方比较。对。然后那时候就是其实有去其他地方也咨询，然后就是那都还看不到老师本人哦。啊？就是对，还看不到老师本人，可能是小助理之类的，然后介绍课程，然后就讲很多。对，然后讲得蛮气的，然后后面就开始就是追杀我。你说别的地方吗？对。哎，你要不要来啊？什么优惠到什么时候？然后我个人就是不是很喜欢那种太被销售、强迫式的，对。然后就想说，我要破，就是对。然后后来那时候来咨询的时候，老师就是很热情，然后也很亲切、很简单的介绍，然后就觉得说，老师跟那个就是那个脸书上面一模一样。因为我其实来之前我就看过老师很多影片，然后想说，哎。零距离我的本人基本上是跟电视上是一样的哦，一样，真的一样，对。然后想说那就Gina老师了。哎，等一下，这边我想要题外话，就是你觉得我本人跟电视上，你觉得有比较瘦一点吗？有很瘦，是不是？就是所有人来到这里就说，天啊，Gina老师怎么那么瘦？我说电视是有多大只啊？题外话卡掉。我觉得每天认真练习真的很重要，就是之前有跟其他的同学，我们都会互相分享。他就说，哎，你就是每天就是把你的东西就是放在每天回家可以看到的地方，然后10分钟、15分钟、半个小时，就是你即便画一对眉毛都好，每天都有在练习，就是有在前进进步的感觉。好认真哦。对，但是就是我跟大家讲，就是你们真的不用太担心，因为就是像我就是超级不会画画的人，就是我画那种什么人，就是一个圈圈，然后这样手这样。对，然后我男朋友就是设计系，他就是学美术的，对，然后就他很厉害，他就这样，然后想说这样是怎样画不出来。对，其实老师都可以用浅显易懂的方式，所以我觉得真的不用担心学不会。我就是觉得比较奇怪的是就是为什么你学完全修班之后，马上就学飘眉？因为有蛮多同学他们是学完之后可能会好好的练习一段时间，或者是做课的一段时间，最后收集了很多勇气之后，才会往中阶的飘眉过去。你是马上结业之后马上就学飘眉？你那时候的想法是什么？就是因为那时候身边很简单，就是旁边很多客人说啊，你会飘眉吗？我想说，哇靠，我输了，立马老师不行，我觉得我要学飘眉。哦，你是因为有客人问你会不会飘眉？对，我就想说，不行，就是这一定是有它的市场嘛，而且就是蛮多人在问，然后就想说不行，赶快报名。变成飘眉也是必备技能。对。其实飘眉对很多同学来讲有一点困难。对。所以你觉得这种飘眉跟雾眉有什么差异？就是难度在差别。你用你的形容词去形容，你觉得飘眉跟雾眉的就是雾的话，我觉得雾就是反正最难，其实就是在画眉毛嘛，画眉形。对。然后雾的话就是点刺嘛。就飘眉的话就是线条排列组合去完成一整个眉形。对。然后我觉得它比较难的地方就是每一根线条，就是我觉得好像画的跟老师很接近哦，结果就是还是少了一点什么，就是一根角度不对，就是整个眉形都会跑位这样。对。然后重点来了，就是飘眉赚的钱比较快，因为它操作时间比较短。对啊，其实我觉得飘眉如果练起来的话，你就是把线条画上去，然后再帮它打点雾，其实这样真的操作时间大幅下降。而且老师刚刚讲飘加雾其实更漂亮，因为我觉得飘眉真的一定要学，就是多学的话你就多一个就
就是竞争力。对，我问一个问题，就是你会不会觉得那个眉毛啊，其实刚开始画的时候很难，但是会越画越顺？对，就是真的就是没有捷径，就是要多练习。每天练真的就是像有的时候可能偷懒个几天，然后回去拿笔就卡卡的。对，就是你还是要花一点时间去找出你的那个手感。对，所以就是每天要一直就是维持那个进度去练习。对啊。那你觉得我们如果假设我们把眉毛学好之后，你觉得你现在假设我们预估，我们假设你现在是30岁，假设你花个短短的3年把它学得很好，你觉得它这一门技术可以用到几岁？可以用到几岁？但是我什么时候要退休？应该60岁没问题哦。60岁吗？会不会太早了？现在？对啊，我也觉得。对啊，应该眼睛看到啊，应该70岁可以吧？所以这就是我想的，为什么我其实跟你有一样的感觉，就是我也觉得我有点比较慢接触到纹绣界，因为我是大概10年前才开始学。然后我也觉得我真后悔我没有早点开始，不然我觉得我可以赚更多钱。那再来有一个优点就是我刚刚讲的，就是说其实我们学了之后，我真的可以用到60、70岁。因为你看我们只要一旦熟悉了这个技术，其实没有很难吧？对。那你现在有走过这一段路，你也知道，我们可能大概2、3年就真的可以把它学得不错，真的可以用到60、70岁。还有60、70岁我都准备要投胎了，对吧？我有个问题是，你觉得如果假设你都服务这些比较高端的客户，那他们如果有时候比较刁钻的人，你会排斥这种客户吗？不会，就是先试着理解他，然后可能了解他的需求，然后加上安抚这样，通常就是都会奏效。对，通常这个就是我觉得你非常有这个特质的这个我觉得其实这个就是我们讲说有一些比较高端的客户，他们的要求像我们有一些人是没有办法去达到这种高端客户的要求，但是有些人就是有这个特质可以去做，像我的话就没有。但是我的人就是大咧咧吧，我觉得有些贵妇一定不喜欢这种大咧咧，因为看到刷呢他们有时候都会要一些可能比较细致的东西，所以我觉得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客群。那你对未来有什么规划呢？目前就是其实我目前还是在正业服务，但接 case 就是到府服务，对，然后也做了2、3年，对，对，所以我觉得也有累积相当一些经验。那目前就是准备在石牌，在筹备我的工作室，对，所以大家也可以来找我哦，就是工作室啊、到府服务我都 OK。那最后我们就是学习眉毛这一块，我们给一些新手同学或是没有学过的人，学姐给我们一点建议吧。我觉得建议就是很后悔没有早点来学，对，越早来学，越早来学的话，我觉得应该可以赚更多钱。对。然后我觉得纹绣这条路，就是我觉得是条不归路就是你就是不进则退。对，纹绣路上你会遇到很多老师，就是有的教你手法，有的教你美感，有的教你行销，有的教你就是各式各样，就是真的要学太多了。对。那我觉得就是准备好自己的心态，然后保持自律，就是你每天要很明确的规划。比如说今天要画几张图，做几张 P 什么的，对，就是过程真的很辛苦。但是我觉得你回过头来想，就是趁年轻的时候好好打拼，以后年纪大你才可以过上你想要的生活。好，那我们今天这么长的一个聊天呢，希望可以对电视机前面的同学想要了解雾眉或飘眉，或想要知道我们在做什么的，希望这个影片呢对你有一点点的帮助。那我们今天也特别谢谢我们的学姐，谢谢老师，GYPP，我们下回见，拜拜，拜拜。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请帮我按赞、分享、留言、订阅，并且要打开小铃铛，你就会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最新消息。我是Gina，我们下回见，拜拜。